飞向森林里，在光线中穿行，遇见最好那个人，候鸟和森林约定。勇敢的回应，然后我的世界也变轻。我心里的声音，在这一刻都是关于你。两个人的世界，骄傲的存在，就是我向你走来。你突然闯进来，心也跟着打开，告诉我这瞬间能变成未来。两个人的期待，像梦一样精彩，候鸟循着光而来。森林的光盛开，等候鸟飞过来，确定你是我的未来。又是直播事故，又搬到一个小区，你实话实说，是不是看上人家了？哟，转性了？不是说下雨天不打伞的男人最帅了吗？啊，那个呀，那个就坏了，扔了怪可惜的，就放那儿去，你们不用管。扔了怪可惜，什么时候变成节约标兵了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是不知道怎么垃圾分类吧？我查过，这属于干垃圾，我出去帮你丢了。别，节约点没坏处啊！你忙你的去。有蹊跷。和你撑着伞，我这把伞给你吧。都没察觉雨淋湿我一半，乌云被吹散，时间也很慢，阳光洒下圈圈光环。不求回报，一心给予，我居然碰上了下凡的仙女。琳达，进来一下。一树一色。哎呦，甜甜，小美让我给你们捎东西来了。刚才下那么大雨，没淋着吧？来，还愣着干嘛？赶紧拿东西！来，把这雨衣。没事，方便着呢。小美让我给你们带了好，哎呦，好多东西呢。赶紧给你甜甜姐冲个感冒灵啊！谢谢。来，坐会儿。好嘞。这么大老远的往村里跑，这几步路方便着呢。哎，最近奶奶怎么样啊？身体挺好的。哦，那就好。我早上呀刚炖了只鸡，准备让大美给你们送过去呢。你看你来的，不是来的早，不如来的巧。一会儿连锅一块全端走。真早嘞，谢谢叔，谢谢婶儿。你跟我们还客气什么呀？哎，甜甜，你这次进城看见小美的男朋友了吗？我这次去的匆忙，没有看见。不过我听说，哎呦，你听说什么呀？你快给婶儿讲讲啊！听说是个教授呢。最近那个热播剧你们看了吗？跟里面的男主那是一模一样，集高冷、际遇、温柔、智慧、才华于一体的男子，
和我们小美这样集美貌、博学、活泼、真诚的女主在一起啊，那是最为般配了。两个人站那都不用什么台词，那就是一个天雷勾地火，火花四溅，接着了。行了，你慢点，甜甜姐，你慢点吧。泡好了，温度刚好，慢点来。我刚说到哪儿了？火花四溅。哎呦，这小伙子这么好，那他对我们家小美怎么样啊？那还用说？那肯定是好呀。哎呦，我迫不及待想见一面了。那迫不及待就视频呢？对呀，视频呀，视频，快！什么事？我在学校呢。哎，就你上次跟我们说你那个男朋友，你什么时候在视频里跟我们介绍介绍啊？这个啊，他最近没空。这么忙啊？哎呦，连见未来他丈母娘，丈人的时间都没有吗？怎么就丈人丈母娘上了？这才哪到哪啊？哎呦，还掖着藏着，怎么着我们还能把它吃了呀？你等等哦。看到这个背影了吧？就是他，这段时间都忙着做实验呢，国家级重点项目。你应该不会想在这个节骨眼上打扰他，就为了跟您来一场家长里短的亲切会晤吧？哦，不用了，背影。哦，这背影都这么帅，肯定是他，没跑了。你看看，哎，我截个图发到我们老姐妹群里去啊！哎呦，你们不是马上就要来了吗？到时候你想怎么拍就怎么拍。我还有事先挂了，不说了啊。张教授，啊，庄教授，给我留点面子嘛，庄教授。Hello， 庄教授，哎，切，以为闯子就能拦得住我吗？把门的面子往哪儿摆？这门在哪儿？实验结果出来了。我看看。这次结果还是没能排除干扰因素。那怎么办啊？黄花蒿只有初垒期的青蒿素含量最高，现在这个时间，武陵山区的黄花蒿已经过了初垒期了。前2个月给你们布置的作业呢？黄花蒿分布区域的环境变量状况汇总。也就是说，只要找到和武陵山区环境变量一致的区域，采集黄花蒿和土壤样本，一样可以完成实验。完成未必谈得上，只能做到无限的接近。哇塞，老大你也太牛了，永远有 Plan B。那我回去找文档去。不着急啊，下午给我就行。你们去吃饭吧。那老大，我们就先撤了。谢谢老大。谢谢老大。要吃啥？多谢。不好意思，请问这里是庄教授实验室吗？对啊，你是？我是他朋友。朋友？女的？女朋友？谢谢啊。拿东西了。Hello 呀，张教授，好巧哦。谁让你进来的？巧吗？
我怎么感觉你在跟踪我啊？庄教授，来学校算什么跟踪？再说了，这个实验室也不是你开的呀。庄教授，就凭我们俩的关系，来看看你的工作环境，不是很应该的吗？我们之间的关系？你的意思是，我们很熟？对啊。这里冷气足够了。张教授，我来这儿当然不是来跟你说冷笑话，我是有正事要办。我来这儿是来帮助你工作的。超静态离心机水浴锅，这些我都不会。但是李主任上次可是跟你说好了，品牌背书也算是工作。那这是他们家的2个王牌产品，需要你测试一下。你这是什么眼神？我告诉你，我可是很专业的，你只需要配合我就好。不行，免谈。庄教授作为科学家，求真求实的精神可真令人欣赏。谦虚了，跟你比还是差一点。不然呢？我要不服这个，你能答应我吗？这不都是为了工作嘛？再说了，也没有很毁形象啊。哇，还是茉莉花味的。茉莉花香味的主要成分是甲基吲哚，还有个名字叫粪臭素。管它香的臭的，只要效果好就行了。你要不要也试试？不用了，有你一个实验对象就够了。快点戒啊！哦。我这是博士后遗症吗？怎么这手不听使唤呢？接好了。今天和庄宇做了产品测试，下一步就是要想推广方案了。使用前后效果对比，1日店员体验，微博试用推广。郑教授，你最近这皮肤状态不错呀，用了小鱼给的产品啊？请自便。这都替人家做上主了。我看看啊，新的学术刊出了。UIC 的教授在上面发了高含量紫杉醇红豆杉培育法的论文，或许同样的技术也能用于高产量黄花蒿的培育。这技术只有 UIC 一家有啊！哎，庄教授，赶紧的，现在申请他们的秋季访问还不算晚。你放心，我们系啊一定全力支持你。你这种坚韧不拔的精神啊，真是自愧不如。你夸人的造诣也不差呀。这我要是在个人生活上啊，有你1半这样的精神，我估计早都脱单了。李主任，你也在啊？小鱼，各位老师们好。小鱼你来了，来找师弟啊。昨天和张教授一起去测试了蜡迷的面膜和面霜，这是他特意让我去第三方机构做的检测报告，连检测的项目都是他亲自过目的。不愧是搞学术的，连自己站台的产品也这么的负责。昨天你们一起啊？
对呀对呀，还是李主任面子大，庄教授可配合了。看来我这师弟对你还真不一样啊。讨论八卦能不能离当事人远一点？对了，明天就是辣迷的品牌发布会，诚邀2位专家莅临指导。啊，行，我们收下了啊。那我就不打扰了，庄教授，再过10分是5啊。啊？字体的大小是5号，这上面写了4号。这么小的格子都不放过，我出5块，赌你肯定是处女座。张教授真是好眼力，那我就先撤喽，我走啦。各位老师们，拜拜。连你的行程都搞得一清二楚的。哎，这小鱼对你啊，还真不一样啊。把八卦别人的心用一半在自己身上，你可能早就脱单了。就是错。好啦，没事干了。没事干等于有很多事可做，但我不知从何开始。家我不想做。坚韧不拔，乘胜追击。庄教授见到我这么激动啊？天还没黑呢，你们这些牛鬼蛇神就跑出来了。庄教授真是说笑了，有我这么好看的牛鬼蛇神吗？再说了，我在这里等你是因为有事情要向你请教。请教垃圾分类？哼，这还用学？你就是有害垃圾。垃圾分类，我还是会一些的。主要是想问问你，今天晚上发布会准备穿什么？毕竟我们俩要一起去，如果穿的不协调的话，可能会有碍观瞻哦，对吧？谁说我要和你一起去？啊，你当然是要跟我一起去啊！庄教授，不要这么冷酷嘛，给个提示啊！穿什么很重要吗？重要不重要吗？穿着是外表很重要的组成部分。亏你还是个植物学教授，大自然有多看重外表，你不知道吗？越好看的植物越有毒。好看？你是说我吗？你差了一个种。他的意思是说，罂粟和虞美人在分类上是同科同属，但不同种。庄教授，你也很冷哎。庄宇说要跟李主任一起，他不甩我也就算了，怎么连你也要放我鸽子？突然有急事，你随机应变一下，可别丢我们新进的牌面啊！我来比你来有牌面。哎，对了，今天老师跟你别苗头那个夏枝也去了，我查了，沙野的事和他脱不了干系，你长点心啊。他也值得我上心。不说了。这是今天活动的抽奖号码，祝您中奖。那个庄算该不会也放我鸽子吧？庄教授好，
今天这身打扮可以啊。小鱼帮你搭配的，这什么材质啊？采访完我就走。小气劲。我接个电话。哎，小哥哥，你长得好帅啊！你是在哪个公司啊？我之前没有见过你。帅哥，交换个微信呗。不好意思，都散开吧。这位小哥哥有主了。美人姐，这是你男朋友啊？也太帅了吧！嘘，低调低调。别客气，既然来了，我会罩着你的。你还把自己名字贴衣服上了？东郭先生白眼狼，装蒜无理至极，说不定是幸运数字呢。庄教授，你来一下。哟，这不是知名美妆博主虞美人吗？沙野的活动续不了，来这儿了。是新晋博主夏小姐啊。看来你还没有看到沙野最新公布的推广大使的新闻，真是遗憾啊！那张官宣照我可是很满意呢。你满意就好。我那边还有事，就不打扰您孤芳自赏了。给我一杯。实在是不好意思，今天靳总有急事缺席了，特地让我来代表他转达一下缺席的歉意。改天他一定登门拜访您。哪里，美人姐您能来啊，我就很开心了。我们还得感谢您啊，牵线搭桥，我们才能够认识到李主任，还有我们的庄教授，是吧？来，我给你介绍啊，王总，这位可就是我们的虞美人小姐，这位可是我们大中华地区的 CMO 查理王总。王总，久仰。哎，你好，叫我查理就行。于小姐果然是人如其名啊，不光是人长得漂亮，并且还是朵解语花呀！啊，正好，辣迷的保养品这条线呀，主打的就是全植物。当然，也多亏了跟贵校的合作，也算是强强联合了。哎呀，还得感谢王总对我们实验室的大力支持。哎呀，你也是客气了。可惜啊，于小姐你过来的稍微有点晚，要不然就能看到庄教授跟记者的精彩对答了。那真是太可惜了，青年长江学者的发言可不是什么时候都能听到的。还是于小姐的面子大呀。那看样子你们是老熟人了。那当然。能开得起这样玩笑的，那一定是熟人啊。还是非常感谢王总能给我这么一个熟悉业界精英的机会啦。好，来。怎么，于小姐不喝酒啊？年纪大了，不胜酒力。王总，咱们该上台抽奖了。好，那我失陪一下。那我先走了。不是，马上抽奖了，你干嘛去？行，老干部作息，路上小心点。今晚获得最大奖项的号码是250号。不客气，送你啦。哎呀，庄教授，250中奖了！请获奖嘉宾尽快上台领奖。庄教授这么看着我干什么？难不成是想让我上台陪你领奖吗？走吧。虞美人，好手段。你宫斗剧看多了吧？他说什么我怎么听不懂呢？你就是用这些小恩小惠讨好庄教授的。用得着讨好吗？庄教授喜欢的本来就是我这款。你这什么伎俩，也太老土了吧！
我知道把你衣服弄脏是我的不对，但我是不小心的呀。你也不能把我衣服也弄脏了呀。大姐，你这演技也太浮夸了吧！手抖去神经内科，色盲去五官科，有病治病，别耽误。对呀对呀，事情闹大了，可别把好不容易舔来的推广给弄丢了。你衣服都脏了，等着晾干再走。庄教授，我刚才没搞错吧？你是在英雄救美？你想多了吧？这个礼盒你不要了？更适合你。是，感谢庄教授英明神武，救小女子于水火之中。张牙舞爪的，只会窝里横。刚才那种场合解释了也没用啊，人红是非多嘛。刚刚那个小博主是最近才火起来的，有点飘，老是有事没事就挑衅我。不过这种时候我大多数都是占上风的。你有这份心我很感动，不过不用太担心我啦。傻人有傻福。救人救到底，送佛送到西。你这个西装外套能不能借给我？你看。就当是我给你的这个250礼盒的回赠，怎么样？于小姐，王总，您还没走啊？啊，哎，你这个哦，刚出了点小意外，裙子弄脏了，找个外套遮一下。裙子弄脏了，那没事吧？没事，小问题，不值得王总费心。我都说了，不要叫王总的，叫我查理，啊！你看，你把裙子弄成这样，这不就是我们东道主照顾不周吗？那不如这样，我一会儿带你去买件衣服，就当是见面礼了。无功不受禄，王总您太客气了。怎么能是无功不受禄呢？要没有你于小姐帮忙，我们辣迷什么时候才能跟华大合作上啊？其实是我怕太晚回去没地铁了。地铁？现在地铁这么早就停运吗？没关系，停运了也不怕，我让我司机送你一趟。王总，这不太好吧？这有什么不好的？我不是都说了吗？咱们现在啊，那就是一家人。有个电话。喂，什么买墓地呀？啊，这种事问我干嘛？我去哪里问啊？哦，好的。卸了妆，还有谁认得出我？
候鸟飞向森林里，在光线中穿行，遇见雨后的天气，遇见某个人。所以你又被那个装蒜的给迷惑了一次。拜托，姐这行最不缺的就是小帅哥，就那脸，姐一天见800回，早就审美疲劳了，好不好？可能是短暂的被迷惑了一下。那他认出来了不？认不出也正常，毕竟也只是换了颗头罢了。老大，你让尼克做的环境变量研究报告，我又检查了一遍，能查到黄花蒿生长期信息的地区，我也都标注了出来，但还有许多地区的情况需要实地考察才能确定。颗粒同期的气温查了吗？哦，通过同期气温初步排查，再和去年的花期做比较，我怎么没想到呢？老大，你也太厉害了，每次都能一语中的，什么信息都躲不过你的眼睛。可惜，没有看到老大在武陵山采到的活体。要是有活体照片加入对比，就更完美了。都是黄花蒿，能有什么区别？难不成开在武陵山你就认不出来了？区别当然有，但看穿并不难。这次时间紧，对比任务你们每人领取一个，记得交给我，明天下午碰。但是，明天实验室被周教授定了上公开课。对哦，设备都被借走了。来我家，大齐知道地址。老大，我没听错吧？来你家，那我是不是能看到传说中的科学画了？先把表格画出来再说。灰头无，把窝打在装蒜家倒真是不挑。话说回来，那个时候你才见过几个男人呀？别说被这种神颜迷惑了，就算是真爱上，那也不丢人啊。小心点儿，起太早饿晕了吧？哎，我是想到要吃到小笼包，太兴奋了。瞧你这点出息！
你都不知道，我在深山老林里待了2个星期，想吃小笼包都快想疯了，就连看到银湖山泉的包子样都能给看饿。阿姨，我要1份小笼包。哟，小笼包刚卖完了。啊？哦。给。谢谢同学，我把钱给。不用了。终于，脸怎么这么红？是被帅到了吗？哪有？我是想到要吃小笼包太激动了。谁让他让给我的？不过他近看还挺帅的。你还记得当初对他是什么感觉吗？我哪还记得爱是什么？能吃吗？好吃吗？怎么吃？这个问题不如留着，等以后有机会问问装蒜的。看看你最近在忙什么？百科大神掉线了。他居然还会点赞。手滑，黄花蒿，难道装蒜的要找新样本？让我试他一试。这是什么直男死亡视角？不过也好，我懒得鸟你，男性身份比较大，所以肯定不知道我是谁。家乡美景与 G 大共赏，最美家乡定位浙江省。哈哈，没想到这么快就能在他的事业上助力，进度有点提前了。每天这么多人艾特他，也不知道这装蒜眼神好不好使。反正过时咱就不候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美人鱼有大长腿，今天来教给大家如何当一个氛围感美女。什么？
G 大转你个微博就飘了。我们 G 大日理万机，哪有空看你发的丑图？就是拍照那么丑，也好意思艾特大神？麻烦看一下 G 大置顶微博，非食物类微博请勿艾特。那么大的字不认识吗？科普博主竟然也有这么多随时搜他名字的关注者，这狂热程度跟明星不相上下。不过多谢啦，评论越多，微博的热度就越高哦，说不定马上你们正主就看到我了哦。很美，有更清晰的原图吗？天哪，收草就到。G 大，这是什么草啊？我也觉得图片很美哦，谢谢博主分享。G 大品味就是不凡，捕捉一个野生出没的 G 大。这变脸速度都快赶上我了呀！不过问原图明明可以发私信，而且很美这2字也太不装蒜了吧？难道他就喜欢这种直男风审美的照片？还是在挺我？不可能，肯定是为了黄花号。光盛开，等候鸟飞过来，确定你是我的未来。不用了。终于可以了。怎么买了这么长时间？搞什么活动去了？爱心午餐公益活动。吃的，再让我们尝一下吧。不好意思啊，松露口味的试吃品没有了，要不然其他口味试一试。哎，这个不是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骗我们了？啊，这个是公司的规定，只能买不能试吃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说我们买不起了？不是这个意思。哎，要不然您试试这个原味的，原味的也很好吃的。有什么好吃的呀？我要吃。什么情况啊？小姑娘，你怎么回事啦？我们都等了半天了，你怎么全都吃光了？就是啊，哎，像这样的，哪里来的小丫头啊？懂不懂规矩的？你家里没饭吃的？不好意思啊，实在是太好吃了，一不留神就把它都吃完了。我们还没吃嘞。小妹妹，今天的营业额还差多少？啊，都放光了。哎呀，那么我们吃什么？哎，你也准备走啦？不做啦？我们不做了。阿姨，刚才看您吃了这么多，一定很喜欢吃吧？那这是松露味的，买回家慢慢吃，要吃多少吃多少。哎呀呀，关他什么事情啦？就是呀，女的好，这个小姑娘真的是有毛病的。就是呀，哎，这个卷筒纸可算吧？黄标的，我来看看，我来算一算啊。啊，30卷，28块8，干嘛1卷？请让一下，请让一下。朱三，你踩到他了。哎呦，等我打杠了。跟我吃。你像带着满天星光。
跳上扬，像在宣布每场心跳是恋爱的专属配方。喜欢你一脸的阳光，在我的视线里登场，一颗心弹奏起夏日里的狂想，没目的乱撞，快找不到方向。感觉透，星光洒肩上，云朵开出新的形状。8点钟方向，两个人影被拉长，我想要慵懒的靠在你肩膀。你像带着满天星光为我闪亮，在我的瞳孔中刻成花香。你嘴角上扬，像在宣布每场心跳是恋爱的专属配方。喜欢你一脸的阳光，在我的视线里登场，一颗心弹奏起夏日里的狂想，没目的乱撞，快找不到方向。感觉透，星光洒肩上，云朵开出新的形状。8点钟方向，两个人影被拉长，我想要慵懒的靠在你肩膀。你像带着满天星光为我闪亮，在我的瞳孔中刻成花香。你嘴角上扬，像在宣布每场心跳是恋爱的专属配方。你让满天星光都为我而闪亮，让我驾着小舟心河荡漾。爱就像是蜜糖甜在了身上，连空气也被对沁了花香。